嗨，书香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棒球正常时间。那今天的话要来洗教练。那大家知道啊，我之前首席洗了很久嘛，花了很多钻，然后洗不到。对，后来有洗到啦，那是一个很长的故事了。那如果有兴趣，可以回去翻那部。好，那今天一样是要来洗教练，但是今天要洗的是总教练。那我这边已经有放进去了，那后面两张我先不管啦、啊、反正我今天是要洗第一张，那就是看一下有没有办法。我今天应该不会花太多，我大概花个2000到3000钻就好了，就大概到2000以下我就不洗了，我就自己在私下洗。好，那今天要洗的是，因为我自己是打手动，所以我要把总教其实可以不用这么极端的、啊，但是有时候看到149跟150，我自己会痒痒的。对，所以今天我要把教练洗，可以加到比较主要的数值啊。那我现在玩的配置啊，主要就是我自己锁定是锁在速打跟跑。那这个主要是因为我自己队伍的适性啊，我比较缺这三项。那千卡就是一堆力量蛮高的，那就我手上来看是这样。好，那直接开吧。结果开下去就结束了，这步就结束了。嗯，看起来没有这么简单。那我今天目标主要是说，把那个选球，然后精神跟恢复这三项的加总洗到差不多2或者是3以下。对，3以下啦，3以下。然后力量要加3，至少要加3。然后传球跟控球我自己是还好，所以这两项可以不用太高。好，那今天就这样，就是一直洗。那当然你其实可以不用这样子弄啊，这样弄其实很浪费资源。因为这样按一次就90钻。然后你如果又马上完成就要再花100钻。那如果有就是不用这么急的玩家啊，其实就挂着，像旁边这样子就挂着，然后慢慢跑就好。好，那我今天就是会直接马上完成。4点的，但是力量只加2。好，反正我就按到3000转一下，恢复加太多了。那我自己私下洗的时候，我发现有一个奇怪的状况，我的力量一直卡在2以下。对啊，跟之前上次有一部那个什么有观众讲的一样嘛，原本要攻神，但是就洗到了那个洗技能那篇。好，那这步就是看一下会不会我录影片就可以比较快速的洗到，没有，不好，应该说不喜欢。那这个锁定啊，基本上就是每个人的配置不一样。基本上总教练我自己会建议说，球速跟打击这两个锁起来，其他就你自己再看。有些人会洗球速打击，然后力量；那有些人是洗球速打击控球；那也有人是球速打击球威；那也有些是就是可能玩自动会锁选球。那手背传球跟精神恢复比较少看到有人这样锁啦。好，继续。力量加到4，这个好像还行，但是他的球威我觉得加的有点少。力量加4，哇，这个好像还不错，这个、好像还不错。算了，先留着，反正我有备用的。没错，二亿王牌我还有备用的一堆。好，这张看起来应该是没有刚才这张好了，那就改洗这张好了。反正我是没差了哈，0，这真的这样真的还蛮邪门的。我在录影之前啊，我好像烧了4000-5000钻吧，还没有看力量加超过3以上的，然后就刚随便点一下力量加4。嗯，好，不是很好。那这个就是自己个人的配置啊，自己看看情况啦，有些人喜欢这样配，有些人喜欢那样配，力量加0。我开始哦，魔咒开始出来了。加2，哇，像这个就其实蛮不错的，但是我没有很缺控球，我卡片控球其实蛮高的。像这刚刚那个就是2点的，只有2点浪费掉，应该不说浪费掉，就是只有2点加到我不喜欢的数值上面。那有些人其实不太喜欢加变化啦，那就是看个人。啊，这个球徽都没加。那力量加1。
然后精神加超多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边很常遇到洗一洗就会有那种精神加超多，我好像还没有洗过力量加六的，有没有打脸我啊？这个力量加六有点少，有要打脸我了吗？来个力量加六，打脸一下，力量加一，就是会像这样子。我那时候在洗的时候也是像这样子，就是力量都出不来，而力量加三，但是这个好像没有很喜欢。力量加零，马上缩回去。好，最后一次，我留个2000钻自己收起来吧。好，剩下我就慢慢洗，有没有？爆炸了。好，下去。剩下我就随便啦，就丢进去吧。好，丢进去，不管它。那应该暂时可以用铸种实战吧？那跟我原本的看起来好像只差不多吧，好像精神差有点多，这张差太多。我之前这张是我也不知道怎么洗的，洗到精神跟恢复都加零，然后选球加一，就这样还行啦，还行。好，就这样，至少力量加四，那变化跟球威就再补吧。所以其实很多签卡就是球威已经爆表了。好，那今天这部就到这结束了。整体来看的话，我觉得总教练你要洗什么啦，就是还是看你自己个人的习惯。就是可能我今天所变化，或者说我今天所跑垒，但是有些人不喜欢玩跑垒啊，所以你在路上其实会常看到有一些那个前四项，不是选球，是选球，不是跑垒哦。前四项150的，然后跑垒110或120的，那就是看个人啦，每个人洗法不一样。好，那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帮小朋友知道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